会上溯的。来，41，哇，41公分就拉成这样子，我累死了。来，回去。开始录像，弹起来，这怎么啦？
大概有40了。来，回去。开始录像。这是急流型。有人下去了。来，回去。开始录像。回去。开始录像。看好凶啊！来，搁钱。不要下去，到旁边。出去。开始录像。看落水咬啊！够大，下去就被够大。出来。怎么会有？上下，回去。开始录像。靠！看，开始录像。
没有看到他吃了哦。看他整只射出去。可惜呀、不大。去。开始录像。开始录像。手好酸呐、啊！大。他是上钩还是下钩？你看得到吗？下钩了。下钩，看下钩0.8哎。看看，别再下去了，不要再下去了。上钩，上钩，上钩了。哦，我手好酸哦！我靠。多少？1.2。上钩了。然后我还有标价一个，还有标到一条不低啊。下面哦。要接那个管流啊，第一条爆冲过去，对面就爆了，1.2就爆了，还1.5起来，下钩。1公分，小妹，很瘦啊，加油，继续。来，回来，直接搁浅。来，回去。开始录像。哎呦，苦花，苦花，放回去。开始录像。有，我刚掉的是苦花了。我在上面。哇，又中了！开始录像。还好嘞，在水里看起来很大。你去。开始录像。
开始录像。哦。重新看。开始录像。呀！哦，今天掉呼吸其实也没有很咬啊，不过有来咬都蛮大只的。然后最后在那个地方连续爆2次线，今天没有爆几次，连续那边爆2次啊，残念。好，收工回家。